法律和制度有时候不是用来保护正义，而是用来保护那些付得起钱的人。武松手里那几贯钱的俸禄，在权贵挥洒的银子面前，连张敲门砖都算不上。那一场大雨中，他发现这副手铐锁住的根本不是稳定，而是他身为人的尊严。当法律的大门在他面前缓缓关上，他才看清自己穿的这身官服不过是体制的一件道具，好用的时候是英雄，挡路的时候就是废纸。他不是离职，他是亲手把自己从体制名册上划掉，因为他听到了内心尊严的崩裂声。你有没有遇过这种情况？你刚换到一个新环境，明明你是个戴罪之身或是没背景的新人，结果顶头上司却对你客气得不得了，不让你干活，天天带你吃香喝辣，甚至还在其他同事面前把你捧上天。那时候的我们总觉得自己终于遇到了伯乐，觉得这家公司特别有人情味。但40岁后的大叔要拍拍你的肩膀说，醒醒吧，这顿饭你吃下去可是要拿命来还的。武松当时在孟州就是这样，他刚被赐配，本来该是吃杀威棒的囚犯，结果小管营施恩却把他当神仙供着，好酒好肉伺候。武松这人直性子，觉得这叫义气，觉得施恩这小兄弟够意思。但我们把镜头拉远一点看，施恩是谁？他是体制内的2代，家里有背景。他之所以对武松这么好，是因为他在外面的生意快活林被黑道大哥蒋门神给强行并购了。施恩这帮人有编制但没战力，所以他需要一个不怕死、能打，而且万一出事也跟自己无关的外包打手。这就是职场最残酷的真相，你感受到的每一分厚爱，背后几乎都标好了回收价格。施恩不是爱财，他是看中了武松这把快刀，他用几顿饭、几壶酒，就买断了武松的感激之心。等到武松吃饱喝足，施恩才把那个脏活摊开来。这就像老板突然给你升职加薪，不是因为你变强了，而是因为他有个必死无疑的烂摊子，需要你这种重义气的愣头青去冲锋陷阵。这就是职场最残酷的真相，几乎所有的厚爱都是有目标的精准投资。下次当老板对你太客气时，别只顾着感动，先看看他手里是不是拿着一张你没看见的借据。在职场里，有没有哪一刻你觉得自己终于熬出头了？有个位高权重的领导，不但在开会时夸你，还私下带你去他家吃饭，甚至拉着你的手说要把身边最信任的人才许配给你。那一刻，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已经进了领导的核心圈子？当年的武松在孟州张都监府里就是这么想的。张都监那是正八经的高层，他让武松住进家里，拿他当亲兄弟看，甚至答应要把心腹丫鬟玉兰许配给他。武松这辈子没感受过这种温情，他真的信了，甚至开始憧憬在那片温柔乡里退休安老。但这就是最残酷的真相，一个高层对你突然展现慈爱，通常只有一个原因，他需要一个万无一失的背锅侠。这是一场彻头彻尾的栽赃。张都监收了贿赂，利用武松的信任，设计了一个偷窃罪。当武松在深夜被官兵从那间温暖的厢房里拽出来，看着平日里对他笑脸相迎的张都监瞬间变脸时，他心里的那个世界彻底崩塌了。这不是简单的陷害，这是对一个讲义气的人最狠的凌辱。张都监画的那个饼，里面包的是砒霜。武松这才发现，自己从头到尾都只是权力游戏里的一颗耗材。当你挡了权贵的财路，
那个说要提拔你的人，会是第一个把你推下去的人。这场毒打让武松体内那个守规矩的灵魂彻底死了。当他在晕汪楼提着刀喊出名字时，杀掉的不只是仇人，还有那个曾经天真以为能被体制接纳的自己。如果你正接过领导的大饼，记得看看饼后面是不是藏着一把冷冰冰的刀。我们聊聊梁山，你以为那是英雄好汉的乐土？不，人到中年再看，那其实是一间拼命扩张，最后等着被大财团并购的创业公司。而宋江就是那个最典型的高阶经理人。宋江有个目标叫招安，讲白了就是他当强盗当累了，想带着这份履历去跟朝廷谈个好价钱，重新洗白回体制内。为了达成这个并购案，他最常用的管理工具就是义气。他给兄弟们画了一张叫忠义的大饼，让你觉得为了公司卖命是荣幸。武松是梁山的 MVP， 是攻坚组最强的组员，但他跟那些只想升官发财的人不同，他是被体制狠狠毒打过3次的人。所以当宋江提出招安，武松是第一个站出来反对的。他早就看穿了，当初大家上山是为了躲避不公，现在宋江却要带着大家回去跪那个曾经践踏他们尊严的地方。在征方腊的战场上，曾经在酒桌上喊着同生共死的口号，在朝廷的政治筹码面前轻得像一阵烟。武松断了一条手臂，他看着战友成了宋江重回官场的垫脚石。那一刻他没有咆哮，他选择了最彻底的辞职，沈默。当宋江要带队回京受封，武松淡淡地说，我已成废人，只想再次出家。这不是认输，这是他对这场义气游戏最狠的断舍离。他发现在任何组织里，当你能力最强最讲义气时，你就是那个最贵的耗材。当他在六合寺关上大门，他才真正找回了自己。如果你的老板还在跟你谈义气，却绝口不谈分红，记得武松断掉的那条手。